欢迎大家继续学习 Cindy 讲 Java 系列基础课程。今天我们的主题是运算符与表达式。在此之前呢，我们先来回顾一下上节课的主题。上节课的主题我们主要介绍的是条件结构中的 if else 的语句。if else 语句呢，是 Java 中控制流程的非常重要的这样一个条件语句。if 呢，如果满足某个条件则执行哪些语句，否则又会执行其他的语句。 if 语句呢，是 Java 中控制流语句中最重要的一个语句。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节课的主题。这节课的主题呢，分成两部分，一个是运算符，一个又是表达式，但是它们两个又是相辅相成，互相结合的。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一下运算符与表达式究竟包含了哪些内容呢？说到运算符，其实我们大家可以想一下我们之前学习的数学。在数学中我们会经常进行数学运算，运算呢又是依靠数字和符号运算符来组成。我们最常用的运算符是什么呢？首先就是算术运算符。算术运算符可能是我们最常见的东西了，我们的生活中算术运算无处不在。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在 Java 中它支持的算术运算符有哪一些。第一个就是加号，加3加2等于5，还有减号3减2等于1，还有乘号，这个乘号不是中文的乘号而是英文的这个有点像星星的这样一个星号，六角星的样子。而这个符号呢，就是 Java 语言中的乘号，比方说3乘以2等于6。那在编程语言中的除号呢，我们用的是一个斜杠斜杠就是除。比方说3除以2等于几呢？这个问题等会我们用程序来实现看看。好，除了除号之外呢，我们还有一个算术运算符，就是百分号。百分号是什么呢？百分号是求模，也就是求余数。比方说5除以25对2求模，那么结果呢是1。为了验证这个算术运算符呢，我们接下来呢用代码来实现看一下。依然来到demo 下 F 盘的 demo 下，新建文本文档。好，到目前为止我们一直都是用记事本在写代码。等到我们来真正的写一些比较复杂的代码的时候呢，我们又会回过来介绍如何用Eclipse 来实现。好，我们先用文本文档起个名字叫做 test7.java。 好，接下来 Java 语言的结构，我们依然还是写一个类和一个闷方法。好的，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一下算术运算符加减乘除。int x 等于10， int y 等于2。好， system out println x 除以 y。 这样吧，我把 y 设为3。现在 x 除以 y 的结果是多少呢？是3还是3.33呢？我们可以
测试一下。Java C Test 7点 Java。 好的，编译没有问题，那么我们来运行一下。诶，结果发现10除以3并不是小数，而是一个整数3。诶，这个呢就是 Java 的除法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标志。好，我们的除号左右两侧都为整数，整形，整形变量，那么除法的结果也是整形。好的，这个就是运算符除号。如果是 3.5 呢？如果 y 是 3.5， 那么 x 除以 y 到底应该是多少呢？我们来看一下，现在我们对的，这个值变了哈，我不可能把整形的付给 float 类型的这样一个变量哈。接下来再来看啊，刚才我是没有保存就编译了。好的，没有问题，记住 3.5 后面一定要写 f 哈，否则不能付给 float 类型的变量。接下来 Java Test 7看一下，诶 2.857143。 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哈，除号左边是整形，右边是 float 类型，结果是什么呢？也是 float 类型啊。我们这个呢涉及到了数据类型的一个影视转换哈，如果两边类型不同，那有可能小的类型哈，就是容量比较小的类型，我们不是说数据类型有点是定义数据分类嘛，分类的话也会有大小，很明显 float 类型能放的这种数据的这个位数哈，要比 int 类型大，所以的话呢 int 类型会影视转换成 float 类型。好，这个就是 Java 的除法。这个地方顺便就要说一下，我要同时来介绍一下表达式的概念了。什么是表达式呢？我们刚才其实通过代码会发现哈，包括我们之前的数学知识也会发现，运算符呢其实是不能够单独存在的，它单独存在也没有意义。比方说一个独立的加哈，或者是一个独立的除，都没有任何意义。只有当运算符跟操作数，好，我们把 x 和 y 它这两个变量叫做操作数，操作的数据跟操作数结合在一起哈，它才可能有意义。比方说 x 除以 y， 这就是表达式，这就是表达式。所谓的表达式就是运算符与操作数的这样一个结合。那表达式呢，一般来说它都是有结果的。比方说这里 x 除以 y 哈，10除以 3.5 是有一个数字结果 2.857143。 那如果说好，我的 int y 等于3哈，我的除号变成了百分号，也就是求模运算符，保存一下。好，表达式变成了 x 对 y 求模，求模就是求余数，10除以3啊，除以3的话，因为两个都是整形，应该是等于3，然后余数为1哈，求模的结果就为1。 x 对 y 求模哈，也是一个表达式。算术运算符呢，除了加减乘除求模之外呢，其实还有两个运算符，分别是加加和减减。哎，两个加号，两个减号，那这两个运算符又是什么意思呢？现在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 ，int y 等于3 y 加加。然后我再输出 y 的值 ，Ctrl 加 S 保存一下。这个 y 加加是什么意思呢 ？y 加加其实相当于 y 等于 y 加1
好 ，y 的值呢是 3，3 加1等于4再付给变量，好 ，y 再付给同样的变量 y。那我们来看一下哈 ，y 加加按理说应该是 4， 那接下来编译运行看一下输出的是不是4啊，果然 y 的值是4。那如果是 y 减减呢？啊，你看到 y 减减加了分号，就代表它是独立的，表达是独立的语句。所谓的 y 减减呢，也就相当于哈 y 等于 y 减一。现在我们来运行一下，哎，果然现在 y 的值是2，这个就是算术运算符加加和减减。那到这里为止呢，我们就已经对算术运算符的介绍结束了。接下来的话呢，就是赋值运算符。赋值运算符呢，我们最常见的第一个就是等号。这个等号的话呢，就是赋值。如果说变量，我们之前解释变量的时候是说，变量是我们在内存中的命名的单元，或者说是命名的空间。这个变量名叫 x， 就是说这个内存中的这个空间名叫 x。x 呢是整形的，说明它只能放整形的数据。现在呢，我把10付给变量 x， 意思呢就是把10这个数据哈放到了内存空间叫 x 的这个空间里面。这个就是赋值运算符。赋值运算符除了等于之外，啊，还有加赋值、减赋值、乘赋值、除赋值和求模赋值。现在我写一个 y 加赋值 3， 这个相当于什么呢？好，我们左移一下 y 等于 y 加 3， 啊，也就是说 y 原来的值是3，3加3等于6再付给 y。 同学们可能会看到哈，为什么我会先运算加再运算赋值呢？这就是运算符的优先级。其实我们应该等会儿再讲，但是现在呢，因为已经涉及到了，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里有个运算符的优先级的表哈，优先级为1的话，就说明它最先被运算。优先级如果是排在后面的哈，就相当于它的运算是后运算的。我们可以看到哈，排在最后一行的通通都是赋值运算符。那这个赋值运算符，而算术运算符的这个加哈是排在第二位的，排在括号和中括号之后。所以呢，我们现在可以发现哈，当一个加瓦语句哈，加瓦语句既有算术运算符也有赋值运算符哈，这是一个完整的表达式。那有这么多运算符的话，我们先运算哪一些呢？哈，肯定是先运算符优先级别比较高的加号。好，先运算加号。那 y 加 3， 好 ,y 加3的话呢就是 6， 好，再付给 y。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下，保存一下。好，运行。好，输出的 y 值就是 6， 这个呢就是加赋值。同理，减赋值、乘赋值、除赋值、求模赋值好，都以此类推。比方说 y乘赋值 3， 意思就是 y 等于 y 乘以 3， 出来的结果就应该是9。介绍完这个赋值运算符之后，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就是关系运算符。大于、小于，哈，大于等于、小于等于，哈，等价于，这两个等号是代表等价于，而感叹号加一个等号代表是不等于。啊，其中前几个都比较好理解，因为我们数学课都学过嘛。好，y 大于
x， 现在 x 的值是 10， 好， y 的值是 3， 那 y 大于 x 也是一个表达式哈，只不过呢，这个表达式呢，用的是操作数和关系运算符。表达式呢，大部分情况下都是有结果的。如果是说是算术运算符的表达，算术表达式哈，那它的结果就是一个数字。那么关系运算符这个表达式，它的结果是什么呢？大家还记得真或者是假吗？就是 true or false。我们的关系运算呢，通常的结果就是 true or false， 非真即假，非假即真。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 y 大于 x 这个表达式的结果是真还是假呢？ y 的值呢是 3， 变量 x 的值呢是 10，3 大于10吗？那结论肯定是 false。 我编译运行一下，好的，结果果然是 false。 这个就是关系运算符大于，好，如果是大于等于3，大于等于10吗？肯定也不是。那如果是小于呢？3小于10吗？肯定是真的。运行结果就是 true。 好，这个就是关系运算符。但在这个地方哈，除了小于等于之外，我们还有两个等号。两个等号呢是跟一个等号区分开来，一个等号我们刚才已经介绍了是赋值，那两个等号呢就是等价于，是否等价于呢？ y 等价于 x 吗？现在 y 是 3， x 是 10， 那3肯定不等价于 10， 结果应该是 false。 果然是。那如果我把等价于哈改成不等于呢？三肯定不等于十呀。来看一下这个结果，哎，现在的结果变成了 true， 变成了 true， 这个就是逻辑运算符。逻辑运算符跟操作数在一起形成的表达式的结果就应该是 true or false。 当然我们的表达式可以写的更多一些哈。比方说 y 加 10， 或者说是 y 加7不等于 x， 现在 y 是 3， 3 加7正好等于 10， 10 不等于 x， 不等于10吗？ x 值也是 10， 现在肯定是等于的哈。如果说是不等于的话，它的结果，这个表达式的结果只可能是false 哈，是 false。 那为什么刚才我又先计算加后计算不等于呢？是因为我用括号把 y 加7括起来了，而括号在算术运算符的级别中是最高的哈，是最高的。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再来看一下，除了关系运算符之外哈，还有逻辑运算符。逻辑运算符跟操作数在一起的结果呢如果通常来说也有真或者是假占的大多数哈，就是它的运算结果大多数也是真或者是假。好，看一下这里这个一个这个符号哈，这个符号我们把它叫做暗位语，就是一个 and 符号。那一个竖线呢，我们叫做暗位或。好，我们来看一下暗位语和暗位或。好的，现在我就来写一个暗位语的这样一个表达式。好，括号 y 大于3 and 暗位语哈，再来一个括号 x 等价于10。先看一下
暗谓语哈，左侧是一个表达式 y 大于 3, 右侧也是一个表达式 x 等价于 10, 左侧的 y 大于3呢肯定为 false, 因为 y 本来就是 3, 那 x 等价于10呢为 true, 那 false and true 现在的结果是 false and true, 那他们的结果应该是多少呢暗谓语则是，请大家记住一条原则，两边为真才为真，一边为假即为假。那现在我一边已经是 false 了，它的结果只可能是 false。两边为真才为真。那现在我的左侧的表达式变成 y 大于等于3。y 大于等于3呢，因为 y 的值本来就是 3, 3 大于等于3是真的。and x 等价于10哈，现在暗谓语左侧是 true, 右侧也是 true, 好，按照我刚才的原则，两边为真才为真，也就是说这个表达式的结果哈为 true, 这个就是暗谓语。那如果是暗谓或呢，好，暗谓或是指一边为真即为真，一边为真即为真。现在我们的结果是左侧是 false, 好，暗谓或两边为真都为真，一边为真也为真，只有两边为假才为假。 OK,现在我们的结果因为右侧为真，所以整个结果也为真。好，这个就是暗谓或。除了暗谓语和暗谓或，这个地方还有逻辑语和逻辑或。好，如果说改回来暗谓语是两边为真才为真，一边为假即为假。那逻辑语又是怎么回事呢？为什么会有两个 and 符号呢？好，我们来看一下左侧y 大于3,结果运算结果是 false, 右侧 x 等价于 10, 运算结果为 true, 然后呢这里不再是暗谓语而是逻辑语。其实逻辑语暗谓语它的结果是一样的，就是两边为真即为真。两边为真。好，也就是说其实在这个情况下逻辑语和暗谓语是一样的结果，那它们的区别是什么呢？区别是这样子的哈。这样子。我对 x 再做一个运算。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逻辑语，先来做暗谓语。y 大于 3, 看一下为 false, 那 x 加负值3等价于10吗？我这到底是先算加负值还是先算等价于呢？没关系，我这个地方虽然加负值的运算符的优先级比等价于要低，等价于在这里等价于要比这个加负值要高一些，但是呢因为我这里写了括号，括号的优先级别呢又提升了，所以我们先运算括号里的，括号里的 x 加负值3就是相当于 x 等于 x 加 3, 那 x 的值就是 13, 13等价于10吗？肯定不等价，现在是
force。好 ，force。那 force and force。肯定是 force 哈，两边为甲，即为甲。但是现在呢，你看到我又加了一句话 system.out.println(x)。好的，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 force and force， 肯定是 false， 但是这个时候 x 的值变成了13，因为我们运算了这个哈 ，x 加负值3就是 x 等于 x 加3，即13。好，如果说我现在把暗谓语好换成了逻辑语，先说一下逻辑语跟暗谓语其实是一样的，两边为真才为真，一边为假即为假。好，这个结果肯定也是 false， 但是问题来了，这个 x 值会是多少呢？诶，这个 x 值怎么变成了10呢？啊，是这样子的，因为暗谓语也好，逻辑语也好哈，他们都有一个原则，就是一边为假即为假。哈，这个时候呢，如果是逻辑语，它其实是有点像短路的，因为它先计算左边呢，左边 y 大于3的确是假呀，它一边已经为假了，它后面这个就不会再计算了，就相当于这个表达式它就忽略了，因为前面已经是假，所以结果肯定是假，它就不会计算后面。但是如果逻辑语变成了暗谓语的话，啊，程序还会老老实实的计算第二个表达式，即使第一个是假，它还是会计算第二个表达式。所以我们把逻辑语还有逻辑或又称之为短路运算符。如果说逻辑语呢是一边为假，左侧为假就不会计算右侧，那么逻辑或呢只要一边为真即为真，那也就是说如果左侧的表达式是真，那么右侧的表达式哈也不会再计算了哈，不管它的结果是真还是假。好的，这个就是暗谓语与逻辑语的这样一个区别。接下来呢，啊，我们还可以看到逻辑表运算符中还有一个哈，就是逻辑非和逻辑异或。逻辑非是这样子的，非真即假，哈，非假即真。感叹号 y 大于3。好，因为这里先有括号，我们先计算括号里面的，括号里面的 y 大于3的结果肯定是 false， 而这个感叹号是逻辑非，意思就是非假即真，非假即真，看一下它的运算结果。好，非假即真，那非真，那 y 大于等于3肯定是真呢，那非真即假，非真即假，这个就是逻辑非。而逻辑异或的话呢，啊，它指的是，这个按未来哈，按未来这个位的数字相同哈，即为0哈，即为真，那不同即为1哈，这个是异或哈，这个幂符号是异或。异或的话呢，我们后面哈再介绍，在这个地方先简单的介绍一下。那接下来的话呢，就是谓运算符。因为暗谓异或就是刚才所讲的异或和这种暗谓左位移哈右位移的这个运算符呢，都涉及到了二进制的这样一个东西。这个二进制的话呢，我们后面呢会专门抽一小节的时间来讲一下。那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粗略过哈，不然的话，如果再往二进制那个方向引的话呢，我们可能又会哈讲很长的时间。我们另外再放一些额外的课程来介绍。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三幕运算符，三幕运算符呢，其实我们用的也是挺多的哈。这里可以看到一个问号，一个冒号。我这里呢，做一个三幕运算符的这样一个，表达式。int z 等于这个是赋值哈，赋值是把右边的赋给左边的。怎么赋值呢 ？y 大于3吗？如果大于3哈，输出的话就为这样吧，我把它改成 boolean z y 大于3吗？大于3的话就输出为 true， 否则为 false。听清楚我的解释了吗？ y 大于3吗？如果大于3则输出 true 哈，否则则为 false。 不管是 true or false 都赋给变量 z。 其实这个赋值运算符的右侧就是一个完整的三幕表达式哈，三幕表达式。这个三幕表达式的结果呢，从我的输出结果来看就是 true or false， 当然它也可以是整形或者是字符形，比方说这个，我们先来把这个 z 的值给输出看一下哈，是不是 true 哈，现在 y 大于3吗？肯定不大于3呢，不大于3的话它输出的就是冒号之后的哈，应该是 false。 看一下，诶，果然输出的是 false。那如果 y 大于等于3呢？ y 大于等于3肯定输出的是 true 哈，输出的是 true。 测试一下看看，当然三幕运算符的输出不一定仅仅只是布尔值，比方说，当然如果 y 大于等于3为真的话，则这个值就为 10， 否则的话就为 1， 当然不管是10还是1都不可能是布尔类型，那这个时候我就只能赋给整形的变量 z。 y 大于等于3的确是，那输出的是 10。 好，这个就是三幕运算符。关于运算符呢，今天我们就先简单的介绍到这里。我们知道运算符分成算术运算符、赋值运算符、关系运算符、逻辑运算符、为运算符和三幕运算符。而运算符单独存在是没有意义的哈，它必须要跟操作数结合在一起，变成一个完整的表达式。这个操作数既可以是常量，也可以是变量。我们这一次课呢，当然都是用变量来演示的。那运算符呢有这么多，它也是有优先级的，因为表达式可以很简单，也可以很复杂。那表达式如果很复杂怎么办呢？它有若干个操作数，也有若干个运算符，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考虑运算符的优先级了。赋值运算符的优先级可是最低的哦，所以你看到没有啊？这个表达式赋值运算符虽然在最左侧，但实际上它是最后参与运算的，我一定会把右边的所有的都运算完毕，最后才轮到赋值运算符。好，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加减乘除求模哈，乘除求模的运算符在加减之前，这个也是我们数学运算中哈最重要的。算术运算符之后哈，就是为运算符其次，为运算符之后呢是关系运算符，关系运算符以后呢关系运算符的小于小于等于呢，这种优先级又大于等价于和不等于哈，等价于和不等于呢又大于安慰语啊、安慰意或安慰或、逻辑语、逻辑或。好，三幕运算符，哎，三幕运算符的优先级别仅仅高于赋值运算符。OK， 这个就是运算符与表达式。同学们，这节课的内容可能真的有点多哈，没关系，这一节课呢主要是让我们对运算符与表达式有一个大概的理解。好，运算符可以分成那么多种，而表达式呢是操作数与运算符的结合，而表达式通常是有结果的，这一点请同学们特别注意。好的，那这节课呢
我们先到此结束，在未来的课程中呢，我们会经常应用到这里面介绍到的运算符，然后呢，会逐步的加深印象，逐步的巩固这些知识。好的，拜拜。